啥年较早有无？我有甲改过。哦，你有改过哦。因即个收入去台南的迄吼，伊有两款的作品，一款是你定新写的，另外一款是你有发表伫其他的迄个杂志顶管的吼，我哪会知安尼？啊，我迄是迄个一两当前写伫网报内底一篇，我有甲伊修改过。哦。安尼是OK 好。所以你等者要分享互咱的，就是有修改过新的。对啊。好，期待。我送出去。有拍到啊。好，咱开始来读吼。1644年4月20，4月20有微弱的西南风哦，大数好天气，有下日的船只出航，就是有6只船哦，包括着芳船甲高野船，航往南方去掠鱼、围鱼。载石好甲新茶，坐62个人，也有3只芳船航往西那沿海，再有胡椒盐、咸鱼甲新茶，载50个人。4月2落雨的天，有微弱的东风。今仔日，甲这几工对福州载来飞仔落来，因为举行地方会议甲其他的事故，所以延迟到当才开始，才含即寡新仔人来办理即寡代志。今仔日3只小芳船出航前往西那，载有咸鱼，载坐48个人。4月22有微弱的北风，落雨的天气。中昼甲迄寡飞仔落了，下晡有一队士兵对南方转来，因去遐检查无照的新仔人，但是无发现。看到的人拢一切苦逼坐船。今仔日有这苦逼坐船应该是讲。通行证吧，户口证吼，还是立人头说，我毋知因无头前是讲无照吼。今仔日有2只芳船出航前往西那，载有胡椒盐甲大香木，载38个人。4月23。北风大数好天，今仔日处死规啊逃走的人，甲其他的罪犯。有一只芳船出航前往西那，载有胡椒甲藤吼，坐18个人，此外无特别的事。过来连跳4天吼。4月27，4月24、25、26、27吼，大数好天，透北风。有下日的船只来到遮，甲出航，就是3只小芳船载咸鱼航往西那沿海，
坐69个人，一只庞船航往淡水 ，Cornelis van der Linde 坐该船出航，有一只庞船载咸鱼航往历史，坐34个人。一只庞船载新茶对南方来，坐8个人。一只庞船对柏林桥，一只庞船对金沙港，一只庞船对多加，一只庞船对迪亚波，即个地名拢无翻译，毋知啥物所在。两只庞船对哈堡来到遮，拄则讲即2、3、4，含即2只对哈堡来，就是4只对其他所在来，再来300稻米、300担盐、17担糖、30纳米粉，甲300捆的粗灰仔，合计做113个人。即规工拢无用伫收购灰仔，即寡灰仔也算好，但是比顶回较差一撮啦。毋是，比顶回差真侪。4月29，凉爽的北风，干燥的天。下晡，生理人所以对安海坐一只增温相当丰富的庞船来到遮，载有94包拿的丝布，像镜铃、西铃等等，100包抹布，85锭黄金，10担茯苓，400担米含10袋的面粉，以及其他的粗货。坐该船对新仔内迄寡新仔人报告讲，如同阮也已经对三水遐听讲的，阁过2个月个新丝就会当上市，将会有一只增温丰富的庞船前来取代。又阁讲该船将增温有定伫1个月内会对北方运到安海的大批的丝货前来取代4月30，有强烈的北风，打扫的天气。今仔日落昨昏对安海载来好雨，因暗结束灰仔的收购，因为即寡灰仔无按照通常的方法分类，因此收购起来真费功夫，也真开时间。今仔日有下日的船只来到遮，就是2只高野船对南方载招好来，坐11个人，一只对历史来载有30担盐、40稻米含10篮的面粉，坐16个人。好，4月结束，5月。5月初有对北方来的强风，打扫好天。有一只庞船对哈堡来到遮，再来50稻米、10担盐、10篮面粉、甲10篮乌糖，坐12个人。5月初也是强烈的北风，打扫好天。今仔日开始协顾运来的货物，有一寡货物有相当多会当运往日本的货物。今仔日有5只庞船出航前往西南沿海，再有大批的咸鱼，再坐122个人。5月初3，风甲天气犹原像昨昏。下晡去北区春社巡视的代理地方官 Jules van Bergen 转来了。伊报告讲，迄边的情况一切良好。荷伯人、朱罗山甲道路国社的长老对温准规个好的新仔人去因的社里去遐徛起，并且交易，表示极大的感谢。也讲离任社的人
来河尾人社甲伊讲，伫因出发以后无偌久，讲因伫出发以后无偌久，多瑞纳社就是白吉兰社吼，就是汉字写做马吉林社吼，马芝林吼，伫咧打彰化县鹿港吼。即个社的人为着要参加南区地方会议来到上述的离林社，但是找袂到因，因为惊伫咧沿途经过的村社被虐待，所以又搁转去咯。又搁讲伊已经允准因前来即个城堡，巩固因和荷兰政府的关系、请求等等。今仔日有3只高野船对南方载新茶来到遮，载做22个人，5月初4。早起，上述的 Jules Van Bergen 带领13个士兵出发，要经由大武人社前往伫山区呢。5方的人也未去过的刘昂社。刘昂社，看卖会对主卡有写吼。对本文的描述，即社是伫个大武人，就是即马台南县的县化大内啦吼一带，经过山区前往台湾东岸的路中，应该就是本日志下面5月21条所记载日志网，可能伫咧高雄县的老龙溪吼、老龙溪沿岸。好，咱转下日志，讲5方的人也未去过刘昂社，一方面爱去遐访问，并且去探访有长老来参加地方会议的迄甲位仔的其他村社。特别是爱去探查，显然会当对迄个山区通达东岸一条道路等等。今仔日结束收购最近载来黄金、丝货甲其他货物，结束了后总计45646里尔，其中超过2万里尔是只有黄金的，约有8000里尔是以商品支付的。今仔日有下列船只对规个地区来到遮，2只来自米诺啊，2只来自金门，2只来自烈士，1只来自新土，无汉字哦，毋知啥物所在。合计载来9800罐西那贝亚酒，110德米甲200担盐，坐106人。5月初5，有相当强烈寒冷的北风，大扫的天，乌阴。今仔日讲好飞仔的介绍，也含迄寡生意人介绍，所有载来黄金甲丝货也拢付清。今仔日有一只细只胖船对海顶来到遮，载来500德米，坐13个人。5月初6，恬静无风，下落雨的天气。今仔日开始交付这几工要用商品支付的商品，开始交付这个商品吼，也交易村内的胡椒甲盐甲盐。今仔日有一只胖船对南方载咸鱼来到遮，坐15个人，然后一只对厦门来遮载来200德米、20拿糖，甲100个铁尾啊吼，铁尾啦吼，坐39个人。有2只高野船出航要去南方载茶甲石好，载13个人。5月初7，有微弱的北风，大扫好天。要暗仔迄寡昨昏所出卖的
胡椒甲盐已经大部分拢交付卖食咯。5月初八，有西南风打扫好天。下晡收到上息上务员 Cornelis Caesar 对小人寄来的数期是本个月7号的内批7号就昨昏吼，写着讲迄条道路跨30尺，对咸水溪，这应该是甲你讲迄条因新起的路吼。对咸水溪，就是即嘛台南县三叶江溪吼，三叶径啦吼，三叶径溪到小人，由西南人已经全部起做好势吼，长度是毋知偌济吼，空白。道路两边拢有相当宽的水沟，哇！所以这路安那。算毋是凊彩做吼，边仔佫有排水沟、消水沟就对了吼。今仔日有一只高野船对南方载新茶来到遮，坐5个人；也有一只篷船对厦门来遮载来150稻米。400罐鲜仔麦仔酒，35担的茯苓甲24担的白蜡。载46个人，5月初9，风甲天气悠远像昨昏。有一只细只篷船出航前往归人淡水，要去交易流园，坐17个人。阮写一张批交互该船带去互队长本，和安托尼奥城堡的议会，命令因来策动交付因建造迄个碉堡的任务等等。也有一只细只篷船出航前往新港遐，要去交易落坡，载20个人。咱来看下对注脚吼，新港遐讲是就是新港啊吼，搭新德县新丰乡的红门港，确定吗？小篷船出航前往新港，哦，因为新港遐无外海，所以这个新港伊讲是新丰。红门港吼，即个港，因为离伫北无讲介远，我去过几遍吼。遐有一片红树林。好，5月10号。风甲天气悠远像昨昏。今仔日赤坎的塘开始交货。今仔日有2只篷船出航前往南方，要去卖鱼甲载茶。坐21个人，也有一只篷船载咸鱼航往历史，坐27个人。今仔日自由市民叫做 Derek Segerman。Derek Segerman 下底有注脚讲是伫佛罗摩萨自由市民，伊得到允准，替荷兰联合大印度公司租约，伫个佛罗摩萨岛南区自行贸易吼。讲即个人会小篷船出航，载着一寡杂货，要按照伊的租约去南方交易。5月11。有继续吹来南风，打扫的天，有一只篷船出航前往打狗，要去卖鱼。载10个人，也有一只高野船对南方载新茶来遮坐16个人。5月12。风甲天气又搁像昨昏。
今仔日因为生意人Joseph 和德林伫因的请求之下，即将要离开台湾，转去西纳，因此又搁因来订购大批的灰仔，全部按照祖国的样品来订购。因讲即寡爱7、8个月了后才会当交货。因答应到时阵会运比即道搁较精美、搁较轻，也顶头图为了搁较即个斟酌、搁较详实、搁较幼路的即个灰仔来吼。但愿结果会是安尼，而且阮也真恳切重复来甲因讲，若是要载迄寡灰仔来，迄种灰仔来。将会按照总督阁下命令，以原价来收购。5月13，风甲天气犹原像昨昏，有一只高野船对南方载新茶来到遮，15个人。5月14号有南风，犹原是好天。今仔日车批到航回安海的篷船，带去互生理人接心、本地奥克、老爹和江苏爱因按照因的承诺，甲阮需求已久的黄金、日本和荷兰市场所需要的货物，尽量较早载过来。就是写即张批啦吼，互伊去早去互西那人吼。今仔日有2只高野船出航前往南方，要去载新茶甲石好，坐10个人，也有一只篷船对南方抵达载咸鱼，坐15个人。5月15。哇，5月15足长的哦，好长的，非常的长。内底阁有一寡问题，52个问题吼。看一下时间，56分。我来摕只水吼。我看袂到天香兄吼，天香兄是因为是离开还是讲我看袂到？天香兄打即个有吼，有伫内底嘛吼，我看袂到，因为我这看袂到人。伊另外打这是伊的音档哟 ，Google Drive 这天香兄吼 ，OK。伊这份得奖啊！是。伊创作一篇诗得奖的作品。恭喜！大家当去甲欣赏一下哈。好，来，我啉只水开始。哦，热长，读个还真挑战啊。5月15，1644年吼，其实咱已经
荷兰人来是1624嘛吼，今年2024吼，1644，所以已经这是第20档啊吼，荷兰人伫台湾的第20年啊，所以台湾荷兰伫台湾38年嘛吼，所以其实已经过一半吼，咱安尼读嘛是，虽然咱无读到一半啦吼，因为伊开始写日志，毋是对1624年开始写吼，但是就是后手阁剩一半的时间吼。好，咱继续读了吼。5月15有强烈继续吹来北风打扫的天气。下晡挺效量久的快艇 Breskens 号对淡水转来入港，载涂炭甲鸡人的石头转来。队长本报告讲，伊已经将阮交付的命令伫淡水甲鸡人确实执行。迄边的驻军含一切情况拢真良好。详情记载伫下面，该队长的日记呢吼，所以即工为什么遮尔长，就是因为是佮甲迄个即个队长是鸡人吧，应该是鸡人遐迄个队长吼，Peter 本吼，伊所写简龙淡水甲鸡人的航行的即个日志吼，以及伊迄边所作为的即个日志定落伫遮吼。1644年，咱即摆开始看哈。1644年4月初10吼，所以一个月前吼。即天早起，对此地孙营快艇 Breskens 号甲庞船 Demon 号满载着要去淡水建造新碉堡所需要的石盒甲其他的材料，伫咧详细指令之下出航前往该处。淡水甲鸡人4月18来到淡水，因为季风甲其他的原因，即天拄则到遐吼。上述的庞船底门号伫出航后的过长日就是11号，因为伊比该快艇航行搁较紧，驶出世界，失去踪热。伫咧该处看到驻军健康，一切状况良好。4月19，上述队长调换该快艇 Breskens 号的军官上岸，该同其他人找到适合建造碉堡的地点，是伫咧即马即个城堡的区域内底。底门灵堡所处啦吼，伊是安尼写吼。底门灵堡迄角位啊，伫迄个角湾遐吼，沿着迄座山的西边甲南边，所以随派人来放好来甲迄角位啊，甲烧的吼，以便会当尽量较紧来开工，也命令士兵去扑敌啊，答应因每100支吼。互因一厘要用迄寡竹啊来建造临时的篱笆，甲迄寡要拆落来的城墙，甲城堡外的工程，甲伊围起来。即马你是讲的是拢是淡水啦吼。4月20。庞船底门号也来淡水遮停泊，随甲该船所载来的货物拢甲落来，以便用该船去落迄只快艇的物件。同时，同齐坐船来的其他人含罗勒也开始按照命令拆除迄个灵堡含迄个城墙。伫本个月22号拆除完毕，迄只庞船继续无用伫落该快艇的物件。4月23，该城墙的气口缺口为着安全，由迄寡路勒搁再建筑篱笆，甲伊围起来。4月25，命令所有的西那人甲路勒开始掘地掘
骨正四角形，爱用来建造碉堡的地基甲地下室。4月26，该快艇的物件落线，工程也已经认真开始动工，所以决议要做该快艇航王归人。所以一切安排就绪了后，就上船，用帆起航，用帆启程驶入去归人头前的海湾。4月28中昼入港，拍定停泊，看到驻军也拢真健康，一切状况相当良好。下晡任命将旗官 Jacob Bears 做即个城堡的首长。以取代暂时的中尉Quickenbeck， 并且随来甲即个海边仔的灵堡号名做北荷兰上山的圆堡号名做 Victoria， 毋是上山啦，山顶的圆堡啦4月29，上述的 Jacob Bears。原住民自我小改讲，上述的即个 Jacob Bears 是迄个蒋旗官啦被任命做即个城堡的首长啦即个蒋旗官兼首长讲伊原住民自我小改讲，伊正做该地的首长咯，因对此表示真兴奋，因也真欢喜上述的即个 Quickenbeck 离开，因为因对伊无满意，而且对伊酒醉的啉法以及一寡代志有强烈的反感。不过三条社原住民因已经真久无来即个城堡，即马虽然调换嘛无来无来。因表现甲非常的顽固反抗 ，Quickenbeck 规矩来移交予 Jacob Bears 了后，上述的蒋旗官总算是成做处地公司的最高指挥官咯。顶一人叫做 Quickenbeck 5月初2。9点钟离开归人，坐一只金包里社的大叫做 Bra 大独木舟啦叫做 Bra， 驶入去归人对面的迄个角湾，继续溯一条小河前进，一直到一座山的边仔，经过遐以后，约落伫11点钟来到淡水河的上游。伫遐该动伊会随从坐2只小独木舟应该嘛是叫做不老然后顺河落来，命令沿河的村社的酋长爱伫2-3天内来即个城堡甲伊交谈，并且听取命令这是迄个新的即个长官啦新的首长。新的首长叫做 Jacob Bears 蒋旗官。对讲命令沿河的村社的酋长爱伫2-3天内来即个城堡含伊交谈，并来即个含即个蒋旗官即个兼即个长官交谈，并且听取命令。约落伫日头落去的1点钟前，来到李族社的酋长保纳的厝，被该酋长带到厝内去食物件同时也准备好一只独木舟，用来同齐留落来。因为上述的保纳伫队长的期待之下，要同齐落去。即个人准备真久，一直到暗时2-3点钟，才对迄只船落去，对遐坐船落去。毋过
趁着快速的水流，伫咧天光已经2点钟，也就已经到淡水的安托尼奥社堡。上顶头女婿的即个波纳并无同齐来。过当日就是5月初3，看见迄寡工人已经甲迄个碉堡的土库甲地基的四角形乌五笑深，对遮尔重的土地吼，涂骹是真坚定、真定的即个岩石。讲对遮尔坚定的土地看起来，因是相当拍拼咯吼。即一暗以及过当日就是5月初4，拢是落雨天，无法度工作。有干伫要完全乌合上述的土库甲地基，抑阁必须要一段长久的时间，因此就命令讲先甲其中的一半继续乌到应该有的深度，乌做水平，就将迄一半用石头甲石块甲地基贴起来吼，然后则共款继续来压另外一半。5月初5天气也好，因此又阁积极动工。快艇 Breskens 号也对归人来到遮，所以随用帆船去落雨。过来是记5月初6，一天较长一撮吼。伫队长的调换之下，有下列的人来到安托尼奥城堡。基拉斯是达边社的酋长，卡马古是巴瑞分社的酋长，塔乖是基马达马岛，就是马里一号，即个社的酋长。塔杰林是基巴岛。是北岛啦吼，北岛社的酋长，名叫做塔杰林吼。另外，塞纳社的酋长叫做曼农吼，就是伫遮有摕着名诶啦吼，一寡人有提起着因诶名诶吼，就是因有被安排来到安多尼奥社堡。过当日就是5月初6。来有 Bonap 是 Lightstock 李族社的酋长 ，Rap 是卡杜亚社的酋长，塔尤卡杜亚。古巴是金毛族基姆族吼，下底有写基姆族社，毋是下底后壁有写基姆族社的酋长，就是古巴吼，古巴是即个基姆族社的酋长吼，拉哥是基巴南斯社的酋长，和达乖是基马罗辛奥社的酋长。阮即寡人一提出，同齐提出因和Johannes Lamotius 阁下所订定的条约甲答应的即个诺言吼，所以就决议遵行。但是因为即寡人有时啊毋肯遵行，所以差不多有几年吼，拢无来过即个城堡。对此，严厉责备吼，因讲了迄寡无聊的借口，答应将来表现甲更较顺服，完全来履行因的应允吼。有2个酋长无来，就是伫咧波罗兰的河的小人吼，小人哦，所以小人就是原住民叫做Sioron 吼 ，Siorongh。我小 Google 一下吼。
来无反应。这个地名是伫印尼吼。就是讲有两个酋长无来啦吼，就是伫个波罗兰河的小人社酋长公奥，以及伫个李族河的马绍社的酋长巴里莫，因并且宣称有下咧伫个淡水河东边的村社还未归属的公司，就是马绍王社吼，马绍是一个大社，有两个酋长，名叫做加椒和林万。巴拉波老社酋长外叫加椒，什么意思啊？酋长外叫加椒，应该是酋长名叫加椒吧？我可能是拍毋着你。宾诺罗湾社武里湾社酋长名叫做阿绍雷里社酋长名叫做巴里恩拉巴拉瓦斯，毋是名叫做巴里恩另外是有一个叫做拉巴拉瓦斯社，酋长名叫做 Limos。卡果朗古伦兰社龟伦兰酋长名叫做班诺诺，即寡村社拢伫个贝罗湾河边。即条河也阁有一条老远南方的支流伫遐也阁有两个村社，就是卡基里巴社，酋长名叫做 Lisjok 和白英者白街啦差两句。敢要困去？阿关敬走。好，来，这段佫开始甲读一遍吼。阮宣称有下咧伫个淡水东边的村社也未归属公司，就是马绍王社，有是一个大社吼。有两个酋长名叫做加椒甲林湾吼。巴拉波老社酋长应该是酋长名叫做加椒宾诺罗湾社武里湾社酋长名叫做阿绍雷鲁社，就是雷里社酋长名叫做巴里恩拉巴拉瓦社酋长名叫做雷莫斯卡果拉兰社古伦兰社酋长名叫做班诺诺，即寡村社拢伫个贝罗湾河顶头是写做波罗兰河讲即寡村社拢伫个河边啦贝罗湾河边。即条河也阁有一条老远南方的支流，伫遐有两个村社，就是加基里巴兹里莫社，酋长名叫做 Lisjok 和白街社白街社啦白接社酋长名叫做巴拉巴克，这个白街应该是华语啦，翻做华语。这个因为国语恁着拢生活伫一个华语社会
所以伫咧翻译的时阵吼，就惯势就是伫只犯罪华语吼。譬如迄刚咱讲的迄个什么哈赫拿尔吼，哈赫拿尔，这是华语的读法吼，伊甲原本的即个荷兰文哈赫拿尔 Bush， 甲翻做华语的哈赫拿尔森林吼。所以你按华语才读会出来，你叫我用台语，我嘛就学读的吼，台语要怎读？哈赫拿尼吼，含原文完全无共去啊，完全。所以我认为，其实我无赞成迄种翻译法翻做华语吼，应该是翻做啥？伊是哈格纳尔哈 Hagenaar 嘛吼 ，NARS， 所以是哈格纳斯。你若要翻，你会当，就是伊叫做海嘅人嘛，你著翻做海嘅人就好啊。哈格纳尔哈格纳斯，著翻做海嘅就拄啊好啊。好啦，历史上即个毋是荷兰迄个地名海嘅，就是直接翻做用。当然，伊可能毋是华语，可能是即个广东话或者是。当然咧讲，你若伫咧较早翻译的时阵，毋是用广东话，就是用一个南方即个河洛啦吼，咱讲台湾话或者是福建话去翻的嘛吼，足多啊。瑞士就是啊，哦，瑞士就是瑞士嘛，吼，你读瑞士就毋对去嘛，伊是瑞士嘛，吼，瑞士。好啦，即足侪即种例啦，吼。所以各位可能你若做翻译的时候，你着爱惯势用台语来翻吼，去找台语字来翻安尼。5月7号。三条社邮长保利的后生来到遮，伊用伊的阿公以及卡巴兰，就是格马兰吼，加巴兰就是台语的吼，就是翻做台语的加巴兰吼，以及加巴兰社的。加拉马社邮长叫做多阿克的名字吼，所以即个三条社邮长的后生用即个名，用即个加巴兰社邮长甲即个加拉马社邮长的名字来申诉，讲淡水的人去因遐杀死几个因的人，阮发现讲这是虚假白贼话，因此就指出因的粗心大意。所以因就答应改进吼。5月8号，队长甲议长 Maximilian Lemaitre 交付伊的指令，搁再一次议会来说明，并且甲一切安排就绪。5月初9，碉堡地即个土库对地窖土库甲地基迄四角形的一半已经完全挖好，深度甲水平拢挖好。明仔载就要开始贴砖啊，砌砖5月10号要挖中道的时阵，抹石好，并且贴砖了后，就甲碉堡的第一道基石贴起来，并且开始来堆贴建造开始咧建造，同时进行另外迄一半地基的迄个挖掘的工作。队长伫一切安排就绪，并且劝诫老店的该处的公司官员一定要真紧来进行该工程以及其他事务了后，伊就行李淡水。The Breskens 号，即个伊是啥物人？队长啦吼，迄个队长。The Breskens 号航回台湾，伫咧今仔日来到台湾，伊已经尽伊所能，按照予伊的指令完成任务。
金包里社原住民名叫做 Theodore 所提的问题甲伊的回答如下。先来看 Theodore 的即个人。哇，即种的长咱今日读袂了啦吼，因为过来就是问伊52个问题吼。Theodore 被拉莫提宣布做金包里社的首长吼，敢若下底是安尼写，字卡17。字卡17哈，第7哈。即个金包里社原住民名叫做Theodore吼，所提问的问题甲伊的回答如下。阁剩6分钟，好，咱读偌济算偌济。咱来看有啥物笔记吧。16个笔记。好，芭比所写的，就是我拄则讲的台南的哈赫纳尔即个树林吼。芭比打即 link 可能是张芬吼，张芬是较早东海的老师啦吼，可能是写文章吼，5月23写。讲知影的人敢若无偌济，哈赫纳尔我初看以为是原住民语，结果毋是，是荷兰语吼，哈赫纳尔 Bush。原本的意思是海艺人的森林吼，海艺人的树林啦吼。根据传说吼，听讲啦吼，是400年前荷兰人拍落的树林。远离故乡荷兰水手，是毋是怀念家乡海艺迄一片海河沼泽吼，高界树林吼，驰骋奔跃吼。追逐野兽，豪迈进行来围捕杀戮吼，意气风发，便伫异地找到寄托。经过考据，哈赫纳尔其原意是来自西班牙语，原意是一片森林，一片树林。荷兰人也倒咧安尼称呼台湾荷兰统治时期是1624到1662年间。所以，哈赫纳尔森林的一词的存在，到当约400年之久。另外，哈赫纳尔另外一个讲法是荷兰语海艺人的树林吼。网络顶是广泛引用，只是荷兰语是美丽的树林的意思吼。好啦，就是海艺人的树林啦吼。剩4分钟，咱来看伊问即个人啥物问题吼。第一题，伊名叫做啥物？出世伫啥物所在？年号偌大？回答：名叫做 Theodore， 出世伫咧金包里社27号。第二题，西班牙人来到归人的时阵，伊年号偌大？因讲迄当阵8号，8号来你算一下，西班牙人来遮几年？无到20年啊，19年。第三，西班牙人初来的时阵，迄甲位有偌侪人？因讲毋知。第四，西班牙人伫咧归人有偌侪年？因讲伫遐18年吼。讲对1626到1642年，应该是算17年。好。第五，开始的时受到因真好，受到因好还是歹对待？因讲因开始的时阵真惊吼，但是后来因为信悲来得到疏解吼、疏解的款吼，就是较袂遐惊啦。第六，西班牙人是毋是有含其他的村社拍过战争？回答：因讲西班牙人甲淡水人
修剪过。但是第一次因送是40个人，是被原住民攻击吼。原住民邀请因去山顶，因就去。迄时被秘伫咧草丛内底的淡水的人来杀死。但是迄一道有一只载着12个到15个人的舢板逃走。后来即寡人转来，约有100个人，掠着14个淡水原住民，拢是主要人物。其中有几个被杀，其他带着锁链做苦工啦吼，落叶吼，这互因悲伤不已吼。后来就完全调解愉快吼。有一寡人受到神父神爸的洗礼，因伫咧透早过天的时阵，大家对国社吼。来到即个西班牙人的城堡，放火烧掉该城堡，因为该城堡是用草起的，草是萨卡吉吼。我看萨卡吉什么意思？第9个字卡，萨卡吉就是萨甲，就是一种寄生食物。即只是用来起厝顶的草，也就是讲日子的度假是应该是要表达的是茅草啦吼。拄则读到第7题吼，我毋是第6题吼。讲因为该城堡是用草砍吼，因此约有70个人，其中有2个神父吼，2个神爸啦吼。被烧死伫内底，有25个或者是30个人逃走。这是咧讲淡水原住民和西班牙人的恩怨就对啦。第7题吼，西班牙人采取啥物报复的行为？回答讲完全无，好，完全无啦吼。好，第8题咱明仔再来读吼，后手阁50几题吼，咱来看因即个应答吼，甲迄当阵西班牙人伫即个北部吼的历史。好，安尼咱要来开放咯吼。哦，这芭比顶头佫写一撮，我拢无注意看着吼。我佫看者吼，顶头佫有写啥？荷兰人攻占北台湾了后，伫1644年春天对台南再来建材甲抢人吼，工匠吼，伫咧三多明哥原址附近重新来起城，叫做安托尼奥城堡吼，就是这是伫即个淡水啦吼。因为汉人称荷兰人做红门吼，所以即个城人民间称做红门城，一直到呾。1644年，明朝崇祯17年，清顺治元年，荷兰人伫咧圣多明哥吼原址附近，就是荷兰人伫圣多明哥是西班牙人的即个城堡啦吼。伫原本即个所在来开始用砖石头开始佫钉贴吼，起造即个圣安东尼奥城堡。1644年5月7号动工，就咱拄则读的吼。一直到1646年完工2年后，就是即卖的即个红门城吼。所以即个红门城是迄当阵起的嘛？我若印象中，即卖淡水的红门城是后来英国人起的哈。好，咱继续。各位知影再甲我讲哈，我印象中是应该是英国人起的吼，即个荷兰人起的应该是敢毋可能留遮久。崇王李自成伫咧西安称帝，建立大顺。你讲？无啊，迄后壁迄是因为我即段是查1644年的一大条代志，是。OK， 这是讲迄个。无啥关系。就是大明亡国啦吼。1644年开始，荷兰每一年春天调集佛罗摩萨归顺国社长老伫来洽谈。参加南北区地方会议吼，就是咱之前读过。
但是即个1644年，我若印象中较早捌办过一遍地方会议啊，但是伊无写，伊无真正写啊足真足吼。好，白社应该是讲1644年开始就固定，这段后壁，电脑拄则看一寡资料，应该是开始固定。哦，好，OK。对。白社吼，白社就是一种甲你的即个田或者是土地吼出租的即种行为啦吼。伫咧荷兰人因用伊的语言叫做白社吼 ，PACHT 吼，叫做白啦吼。啊，所以台语内底就一直有即个白即个字吼，白。白像我自细汉，阮做田人吼，我足接听着阮做田人讲啊，甲白一区田，甲白一甲地，白一分地来咧种啥安尼吼。就是甲人租即个土地啦，吼，租即区田来做啥物吼。OK， 是我跟咱继续来念的吼，是台湾荷兰统治时期1644年开始实行的村社承包制度吼，承包啦吼，就是租嘛吼，就是将合约的原住民村社交易权公开招标，生理人算得标了后，就开始独占村社的所有交易吼，就是伊标了后，就所有的即个落坡的交易啥，就是伊负责啦吼，伊负责啊，但就是趁的伊摕去啦，但是伊爱去纳租吼，纳迄个租金，就是白社嘛，甲即个社北的纳租金互荷兰人吼，荷兰人袂去管你趁偌济吼，伊是干那固定甲你收迄寡租金安尼吼，白金啦吼。北应该是台语的即个音译吼，得标的即个承包商以料盐铁鞋啊，甲各种的杂含原住民交易落坡落仔肉，搁再转卖落制品来趁利润吼。即个制度甲台湾清治时期犹原是延续实施，不过取消竞标吼，改采下乡的方式对原住民征收。由承包商甲村社交易所得到的部分利润，则做社乡来交纳互官府。好啦，迄就是白社的制度啦吼。好，田阳兄嘛有解释吼，讲北就是包租吼，即个动词是包租，意思承租田地啦、交通工具啦等等啦。来做即个趁钱的工具吼，就是例句，比如讲，伊拔一片果子园来种果子趁钱吼，伊租一片果子园来趁钱吼，白田吼，这是我自细上常听到吼，白田。当然我是毋知影讲，这是荷兰人来的话啦吼，我自细汉听，我一直到做军这几年，可能已经40岁以后，看历史才知影讲，原来这字是荷兰语。OK。好，淡水红门城有插9个国家的旗啊，包括英国、嘛有 Australia、嘛有美国。所以马文是讲淡水红门城历史几百年啊，但是确定是400年嘛，因为你若讲这荷兰人去的就400年啊。好 ，OK， 到这咱来开班吼，感谢各位参与啊，补充资料吼，这最重要。我毋是博士，我毋是万事通哦，这个代志我是毋知。好，安尼到这咱开班吼，感谢各位。今仔日晚安，感谢观，多谢大家。